家好，我是素云，太平的素云。以前的我是一个很虚弱的人，一直感冒、咳嗽、伤风、发烧，好像发热气就会咳嗽了，咳了一个月啊。看了医生了，吃那个药水啊，吃了一罐了啊，也是不能好哦，因为又去药店买那个也是要一粒粒小小粒啊来吃哦，过后也是不能好，就没有管好咯。咳到晚上也不能睡觉啊，咳到会漏尿那一种的啊。2013年加入雪蕨哦，就是还没有引进这么棒的产品哦。我吃这个黑芝麻精哦，是吃2粒哦。在2019年的时候，我们有推荐那个银米糊吗？雪蕨有推荐这个这么棒的产品，一大小包就有30小包，我每一天就是这样子搭配哦，有搭配这样子更好哦，慢慢就消失，没有这个问题哦，咳嗽再也没有这个问题，2年了哦，2019年3月推荐这个产品银米糊哦，然后这个是银米糊的纸袋，可以做环保袋、环保包包，你看这么多，还有很多没有拿上来，感恩雪蕨引进这么棒的产品。感恩梁总